瞧一瞧，看一看了，前世姻缘天注定，今生枕边睡他人。万一踏错婚姻坟，想跑都找不到离家门。这人有病吧？民政局门口摆摊，咒人家离呢？真晦气！大喜的日子碰上这玩意儿。就是，现在的人想钱想疯了吧？居然撺掇人家离婚，缺德玩意儿啊！你们以为我算的是卦，其实我算的是自己的命。江先生，您的脑瘤已经扩散到晚期，恐怕最多活不过3天了。为什么偏偏是我？我这辈子无父无母，天天打5份工讨生活，凭什么？老子不服！老天爷！你瞎了狗眼！凭啥别人就活蹦乱跳活着，我就得死？不公平！检测到宿主强烈的求生欲望，算命系统觉醒成功。只要完成本系统发布的算命任务，便可以得到金钱和健康。我去，系统算命！下午2点到3点期间，成功算出3卦并收到卦钱，即完成任务。第一份任务，宿主需前往民政局门口看面相算命，成功拆散结婚情侣。啥玩意儿？你搁这闹呢？老话说宁拆10座庙，不毁1桩婚。完成任务奖励1天寿命和1万元。但话又说回来，庙可以再盖，婚可以再结，人不为己，天诛地灭。哥不入地狱，谁入地狱？干了！这都过去10分钟了，再不开庄，老子真要嗝屁了！既然没人来，我就主动出击。帅哥，算一算不？我看你媳妇儿的面相，以后铁定跟你分开。现在算一算，教你破解之法。你胡说什么呢？哎，你在这骗钱是不是？赶紧滚犊子！大哥，我这叫传统文化咨询，怎么能叫骗呢？家人们，今天我就要和我最爱的小房领证了，感谢老铁们的见证。哎呀，你别拍了！家人们快看，京海市婚恋中心门口居然有个骗子，看你亮哥今天怎么打假这种无良骗子！小骗子！你说什么？我看你印堂发黑，迁移宫破败，你最近那笔大生意黄了吧？公司破产，债台高筑，你伪造了资产证明跑来骗婚，就是想让这姑娘跟你一起背那几千万的债。你放屁！家人们别信他，这孙子满嘴喷粪，是不是放屁？看看你包里那份个人负债证明不就知道了？你说什么？骗婚？哎，小芳，你别听他瞎叭叭！哎，王亮，你居然真的骗我结婚，替你还债！你个人渣！小芳，小芳，你听我解释！你个瘪犊子，毁我姻缘！我直播间几万人看着呢，老子今天非扒了你的皮，我要举报你！有效算卦次数1/3。好，成了一卦，还得再接再厉，赶紧收拾东西滚蛋，不然我动手了！来啊，剁我一下试试！我脑癌晚期，活不过3天了。你今天拿叉子碰我一下，我马上死在你面前。你下半辈子就给我披麻戴孝吧！你少搁这碰瓷儿啊！家人们，我已经举报了，督察马上就到。今天我王亮就守在这儿，让大家看看这个死骗是怎么被抓进去的。行了，装什么绝症？你不是会算姻缘吗？你给我算算。老子老婆贤惠，儿子孝顺，家庭美满，我倒要看看你的神棍怎么编。行啊，不过你这姻缘绿得发光啊！你他妈找抽呢！你老婆方脸，你也是方脸宽下巴。你儿子怎么生了个瓜子脸双眼皮？你替别人养了15年儿子，还搁这乐呢。家人们听听，这剧本多离谱！张口就说人家儿子不是亲生的，这骗子待会儿肯定挨揍了。你胡说！我儿子上个月还给我买车呢。买车的钱是你给的零花钱吧？
不信，现在打个电话问问你老婆，你儿子是不是 O 型血？你俩可都是 AB 型。臭娘们儿，原来邻居说的是真的，你给我等着！家人们别信，这绝对是托，这俩人演双簧的，太假了。有效算卦次数2/3，还差一个，还有谁？抓紧时间，我赶着去投胎呢。大师，你给我俩算算，我原是老张家保姆，照顾他3年了，我们是真爱，你给挑个好日子，我俩今天就把证领了。大师，大爷，姻缘就别算了，要不看看世交的坟墓，现在打8折，您这婚一结，马上就能用得上了。这人怎么说话呢？人家大喜的日子，他咒人家死，太缺德了，这绝对是个神经病，哪有这么算命的？你个遭天杀的，你胡说八道什么？老张，你看他欺负我！家人们看到了吗？这就是个彻头彻尾的神棍，算不出姻缘就开始咒老人家死，这种社会败类，大家赶紧打举报电话，让他进去踩缝纫机。颧骨高耸，3白眼，这在面相里叫寡情刻薄，像专克枕边人。他哄你领证，根本不是为了照顾你，是为了你市中心那套大平层。你放屁！我没有！老张，你干什么？滚！毒妇，给我滚！老张，老房子还没过户呢，你别跑啊，老张！我去，神了！连断3卦拆了3对，这是活神仙下凡扫黑除恶来了。3卦任务完成，寿命增加3天，奖励10万元。起猛了，看见真神仙了！主播你脸疼不疼？人家救了大爷一条命，全网宣这个大师，我要找他算命。主播你才是骗婚的人渣，督察怎么还没来抓你？你们懂个屁！这都是剧本，他就是个骗子，督察马上就来抓他了。3卦任务完成，恭喜宿主，脑癌细胞活性降低5%，剩余寿命增加3天，获得现金奖励10万元。我去，真给啊！这系统好使啊！那不是江氏总裁江晚星吗？他怎么会来这儿？听说他要跟陆氏集团联姻了，难道今天是来领证的？刚才在车里看他连算3次，全都算中了，手段确实不凡。要不让他算算那件事？你这儿能算姻缘，多少钱？给我也算一算。不好意思，今日挂满，收摊了。我可以出50万买你一算。50万？50万，真是大手笔啊！婚姻宫宽阔饱满，家境殷实，可现在笼罩着一层青黑之气，这是鸠占鹊巢的凶兆。原来未婚夫喜欢男的，算了，多一事不如少一事，这种有钱人的事儿我还是少掺和。说了不算就是不算，江总请回吧。你该不会是算不出来吧？我当然会算。你竟敢调戏我！我还算出咱们还会见面，而且你命里有我。你。2位同志，就是他，他在这儿搞破坏，还想骗钱，我直播间的人都看见了，快抓他！江峰是吧？有人举报你寻衅滋事和涉嫌欺诈，请跟我们走一趟。嘿嘿，阿 Sir， 行了，那几个人都证实了你没诈骗，你小子嘴是真毒。不过算你走运，今天可以走了，以后别搞封建迷信。好嘞，谢谢阿 Sir， 我可是守法好公民。检测到宿主进入特殊场景，新任务强制发布，在市刑侦大队内部或门口，利用塔罗牌占卜凶案，接待3位顾客并收到挂钱，任务倒计时2小时，失败立刻抹杀。我去，在督察局算凶案，你咋不让我去阎王爷头上拔毛啊？赵队长，有消息了吗？我女儿明明找到了吗？李太太，您先冷静，我们2队的人全安排出去了，但是什么？黄金时间都要过了，你们队的人到底是干什么吃的？江总，那人反追踪能力极强，监控只拍到敏敏上了一辆套牌面包车，之后就进了城北的监控盲区，那里全是废弃工厂和烂尾楼，
逐一排查需要时间。我的米米啊，他才5岁啊！求求你们救救他！督察找不到，不代表没人找得到。想找人，不如来抽张塔罗牌吧。是你？你小子是不是找抽？什么时候了还在这添乱？小孙，把他给我铐起来，关进扣留室。你真是不见棺材不掉泪，敢拿绑架案开玩笑。江总，你朋友快哭死在这儿了，警方也没辙。你不是有钱吗？一挂100万，我告诉你人在哪，敢不敢赌？你小子疯了，敢在这儿敲诈钱财！小孙，立刻把他铐起来！你这个神棍！我女儿生死未卜，你居然还在这骗钱，你还有没有良心？在婚恋之前，他连那保姆包里藏着的绝密协议都能算得一清二楚，直接拆穿了3场骗局。他绝不是普通的神棍，现在警方毫无头绪，也许他真的能算出米米在哪。慢着，让他算，这100万我出。江总，你疯了！这都什么时候了？人命关天，你居然是一个摆地摊的骗子！万星，你别被他忽悠了啊！他就是个想钱想疯了的混蛋。督察现在找不到人，我们没有别的方法，哪怕只有1/1000的希望，我也要试。我抽，但你要是敢拿米米的命开玩笑，我保证让你把牢底坐穿。那就试试。这牌是什么意思？米米到底在哪儿？宝剑3逆位，痛苦正在消退，非死亡征兆，人还活着。真的？环境潮湿，有旧金属撞伤，还有挥发性化学气味，在城北靠近水的地方，周围很空旷，听得见整点报时的钟声。难道是城北老码头废弃船洞？那里有个化工厂遗址。带走他的根本不是求财的悍匪，是熟人。这人身上有很重的油漆味，不是刚沾上的，是常年浸在里面的味道。你们好好想想，最近有没有得罪过这样的人？老刘，是我们小区的装修工头老刘。上个月因为工钱吵过架，他还放过狠话。前天他来家里拿工具，身上就是那股味道。赵队，老刘刘建民，一定是他。2队所有人听令，立刻锁定装修工刘建民的位置，全副武装，目标城北老码头废弃船坞，快快快！这家伙难道真有本事？这都过去1个小时了，怎么还没消息啊？是李太太，难道人真的找到了？骗子！你就是骗子！你就是骗子！他根本没有我女儿！你还我女儿！这怎么可能？警告：宿主生命值急速流逝，请尽快完成第1卦。这是咋了？你个神棍，你都快咽气了！临死前还搁这骗我们，摆明了想临死前拉一个垫背的。警告，请立即收取算卦费用，否则任务失败，宿主死亡。你个神棍，你还我女儿！你还我女儿！姐，你冷静点。万星，你还护着他，他就是个骗子。宿主生命进入倒计时。我去，不会要翻车了吧？江总让开！这小子涉嫌诈骗和妨碍公务，我现在就拘了他，送去医院。难道我真的信错人了？可是他之前算的明明那么准。2队呼叫指挥中心，抓到了，人质安全解救，就在老码头船坞地下室。重复，人质安全解救。太好了，米米没事，我果然没信错人。既然成了，快把挂件给我结了。这是你的挂金，100万。检测到卦金入账，有效算卦次数+1，寿命流逝停滞，机能彻底恢复中。太他妈极限了！再晚1秒，老子就要交代在这里了。你们先带他进去审问。好。姐，明明找到了，已经送去医院了，你放心。人抓到了，
就在你说的地方。那是你的功劳，我只是个算命的。少扯淡！你知道这是绑架案，知情不报或者通过什么非法手段获取信息也是犯罪。所以你到底是谁？我没有知情不报。江峰，谢谢你，你是我们的大恩人。姐，我先安排车送你去医院看明明。你到底是谁？赵队，河道碎尸案的 DNA 比对结果出来了，数据库里没有匹配的。又没匹配上。那个失踪人口里筛选的几个男性都不对。不对，骨骼粗大，骨密度高，骨盆虽然残缺，但那个角度还是倾向于男性。但是对比了所有失踪男性，都一一排除了。不是男人，那是具女尸，你们方向错了，当然查不到。你又知道了？那我们现在该怎么办？江总刚才给的100万挂钱足够算3挂了，所以我送你们1挂。抽张牌，我告诉你为什么。抽一张吧。好，我倒要看看玄学怎么能打败解剖学。女皇正位，可女皇手中的权杖断裂，腹部有一团黑色的阴影，可见此人长期摄入外源性雄性激素，导致骨骼2次发育。什么？他是个运动员，练投掷类项目，长期服用合成类固醇，导致骨骼男性化，所以你们测出来的数据像男人。还有他死前刚流产，或者是刚刚分娩。赵队，我现在就回去复检。江峰，要是错了，你今晚别想走。恭喜宿主再次完成1卦，有效算卦次数2/3，继续加油哦！距离1个小时结束还剩20分钟，还有最后一卦。赵队，又怎么了？最后一卦，送你了，算算你心里那个结。我没结，每个人都有，尤其是你们这种职业。赵队是对的，耻骨联合面有损伤痕迹，切片检测出类固醇残留。真的是女的？是女的，我也查了体校的失踪记录，有一个铅球运动员失踪3个月了。赵队，方向对了。2个案子，一个绑架，一个碎尸，全被这小子说对了。难道他真的可以解开我的心结？还有最后几分钟，来吗？正义逆位，正义女神手中的天平倾斜，剑刃向下，法律的扭曲，内部的腐烂。赵队，3年前那个贩药案，你的线人死了，你一直以为是被药贩子发现的，但牌上说不是。你想说什么？那个泄密的人，那个开枪的人，就在这栋楼，而且就在你身边，他的枪里到现在还少着那1发子弹。我一直以为，今日3卦已满，可以休息了。赵队，有效算卦次数完成3次，脑癌细胞活性降低8%，剩余寿命增加30天，现金奖励100万元。有命赚，还得有命花，只增加30天，看来还得努力啊。上车嘛，顺路捎你段。小伙子怎么从警局出来了？这可不是什么好地方。赚钱算命，那你算没算过你的命？你想干什么？你想干什么？大师，给我签个名吧！啊！我刚才在路边看了那个骗婚渣男的视频，大师您太神了，您帮我算算，我老婆最近天天打麻将不着家，是不是外面有人了？大哥，你长这么凶，就别学坏人笑，吓死我！嘿嘿。滚下来！警局门口你也敢绑人？误会，老板，我是粉丝啊。江总这么关心我啊？我是怕你死了，没人给我算卦。上车。去哪儿？看你刚才吐了那么多血，带你去补补。
你到底是个什么样的人？明明一身本事，却穿得像个收破烂的。一个随时要死，只想吃饱饭的普通人。奶奶，就是他，我在直播里看到的那个活神仙。那是京海首富沈家的老佛爷，他怎么来这儿吃饭了？沈老太最近悬赏1000万，全城寻找那个婚恋中心门口的神算子，难道就是这小子？大师，老朽找您找的好苦啊！老夫人，找我有事儿？沈家最近遇上大麻烦，恳请大师出山为我沈家看一次风水。这500万是见面礼，事成之后另有重谢。我去，500万，这还只是见面礼？这男人现在的身价已经这么恐怖了吗？连沈家都得如此低声下气的求他。我去，500万，这老太太也太豪横了吧！可惜我今天算卦次数已经用完了，系统没发新任务，现在再怎么求我也没法给你算。老夫人，现在是下班时间，下班之后，天王老子来，我也不算。boss， 怎么跟老夫人说话的？退下！大师有高人风骨，岂是你们能冲撞的？大师教训的是老朽唐突了。既然今日大师已歇息，那老朽改日再登门拜访，恳请大师务必赏脸。连沈老太都被拒了，还这么客气，这年轻人到底是何方神圣啊？太狂了，在京海市敢这么晾着沈家的，他绝对是第一个。他到底是什么人，能让刑警队长折服？现在连沈老太都对他低声下气，他身上到底还藏着多少秘密？连沈老太的面子都不给，江大师真是好大的威风。钱是赚不完的，命可是自己的，我得回家睡觉了。新任务强制发布，前往星光传媒大厦广场，为3位网红主播观相打分并揭露真实面相，任务倒计时2小时，失败则立刻抹杀。狗系统，大晚上让我去网红堆里搞什么观相打分？而且我刚拒绝了沈老太，现在转头就去别的地方摆摊算命，这不是当众打沈家的脸吗？你怎么了？脸色这么难看？江总，能麻烦你当个司机送我去个地方吗？你刚刚不是还嚷嚷着要回家睡觉吗？大好夜色睡什么觉？去星光传媒大厦看看美女，陶冶一下情操。江大师，你刚才拒绝沈老太的时候，可是说下班了天王老子也不算，现在大半夜跑去网红基地，是不是有什么秘密？江总，看破不说破，还能做朋友？让我这个千亿总裁给你当免费司机，可以，不过你欠我一个人情。江总，你想怎么着？下次你得单独为我算一回。好，算，赶紧走吧，江总，再晚美女都下播了。一次10万，你胃口可真大。江总，这叫精准定位目标客户。这里的脸可比10万贵多了。家人们快看，这有个要饭的，居然敢在星光大厦门口摆摊算命，还一次10万，想钱想疯了吧？这不是那个网上的那个江半仙吗？听说刚刚连沈家都给拒了。怎么回事？今晚直播间才这么点人，这数据怎么带货？赶紧想个节目效果啊！安安姐，你看，那是最近全网爆火的江半仙，他居然跑到咱们地盘摆摊了。那个神棍，这可是送上门的流量。走，咱们过去打假，踩着他上位，今晚流量绝对爆。宝宝们，今天安安带你们打假这个所谓的网络神仙，看我怎么拆穿他的真面目。10万是吧？我出，你给我这张纯天然妈生脸打个分。要是说的我不满意，我今天让我的1000万粉丝网爆死！这女人真是不知死，惹谁不好，非要惹她。这么快就来火？纯天然，妈生脸。大姐，你这脸上除了眼珠子，还有哪是原装的啊？你胡说八道什么？我可是全网公认的素颜女神。10分满分，你这脸最多拿3分，1分给你快把皮肤顶破的硅胶下巴，
1分给你削的连渣都不剩的下颌角，还有1分给你那抽死抽的像月球表面的肚子。你放屁！家人们别信他，这是剧本，他在诽谤我。诽谤？你3年前在韩国做的肋软骨隆鼻，半年前在海城做的面部线雕，你现在鼻梁上的玻尿酸在灯光下还在发光呢，这叫纯天然。你胡说！你这是恶意抹黑！家人们，我要给他发律师函。我操，说的有鼻子有眼的，连在哪儿做的都知道。难怪他天天带着那么重的滤镜，原来是怕反光啊！在这个男人面前撒谎，简直就是自取其辱。还有，别天天在直播间夹着嗓子喊自己是女大学生了。你今年35，结过2次婚，孩子都上小学了吧？王翠花大姐。我操，王翠花，这名字太接地气了吧！怪不得他从来不敢做大表情，原来全是科技与狠活。别播了，关掉，快关掉！有效算卦次数1/3。江峰，你这张嘴不去当杀手，真是可惜。太牛了！江大师给我算算。江大师给我算算，我出20万。大师谁看看我明天直播带货能爆单吗？200千，给我算一个。排队，诚心者来，整容超过3处的别来沾边啊，我怕看瞎了眼。200千，给我算一个。什么江半仙，我看就是个跟安安酱合伙炒作的江湖骗子。老子今天就当众戳穿你，正好蹭一波这泼天的流量。这是谁呀？算命的，你少在这妖言惑众！安安酱肯定是被你买通了演戏的，你敢不敢给我算算？你想算什么？老子这叫富贵相，粉丝都说我能吃到80，你给我算算，我这大胃王还能活几年？好家伙，死气都快溢出来了，半只脚都踏进鬼门关了，还在搁这嘚瑟。活几年，兄弟，你连今晚的夜宵都吃不上。你他妈敢咒我死！老子身体好得很，一顿能吃10斤肉，你信不信我砸了你的摊子？你长期暴饮暴食，然后催吐，胃黏膜早就溃烂不堪了。你现在是不是觉得心口像被火烧一样，喉咙里随时有血腥味往上涌？你怎么知道？你这是急性胃唇孔并发重度胰腺炎，死神都已经站你背后了，你还搁这儿啃肘子，还不赶紧滚去医院？少唬我！老子这是饿的，老子现在就吃给你看。啊！好痛！救命！什么情况？吐血了！有效算卦次数2/3。还差最后一个，赶紧的！算完这卦，我要下班吃宵夜了。这泼天的流量，不蹭白不蹭，正好给我的专场预热一波。10万是吧？给你，你给我算算，我明天给陆氏集团带货的专场能不能冲破3个亿？哟，我当这是谁呢？这不是陆少的未婚妻江氏集团江总吗？怎么，江家快破产了？您这堂堂千亿总裁，沦落到给一个摆地摊的当托了？我操，江总，他
她就是那个金海市第一美女总裁江婉星。听说她和陆家大少爷有婚约，只是一直没办婚礼。刚才露露说她被退婚了，是不是有什么豪门隐情啊？大瓜，千亿女总裁为了一个摆地摊的算命先生，当街手撕1000万级女主模，今晚的流量要爆炸了。这就不用你一个卖假燕窝的操心了。陆家为了打压我江家的新品，居然签了你这种货色，真是饥不择食。你少在这儿酸。陆少说了，明天我的直播一开，你们江家的新品发布会就是个笑话。哟，陆少，这缘分绝了！江总的仇人，那就是送上门的业绩啊！妹子啊，江总说的对，你这带货不仅破不了亿，恐怕还得倒赔几个亿。你放屁！你果然是跟这个疯女人一伙的，家人们，这就是个骗钱的团伙！别急啊，我看你财帛宫破败，极恶宫发黑，你最近带货的那批所谓的高端护肤品，是不是用了劣质化学原料，导致大批消费者烂脸？你胡说八道！我们的产品都有质检报告。质检报告是陆少帮你伪造的吗？可惜啊，这事儿捂不住了。明天一早，不仅消费者要联名起诉你，你不仅要面临巨额赔偿，还得进去踩几年缝纫机呢。你闭嘴！你这是造谣！我要告你！露露，你卖的烂脸面膜上热搜了。陆氏集团发声明说，这都是你的个人行为，跟他们无关。公司要跟你解约，准备赔违约金吧。完了，全完了，陆少骗我。陆家这种过河拆桥的手段，也就骗骗你这种胸大无脑的蠢货。我操，那是江氏集团的美女总裁江婉星。江半仙居然跟江总混在一起，这背景也太硬了吧！有效算卦次数3/3，任务圆满完成，奖励生命30天，现金100万。爽，又挣30命。下班下班，江总，这打脸打得爽不爽？走，今天挣钱了，我请你吃宵夜。砸了我的场子，就想这么一走了之？给我围起来！2000万，买断你这个人。从今天起，你就是我星光传媒的首席风水师。这钱够你这种穷酸算命的花10辈子了。我操，2000万，这家伙太值钱了。2000万，老板大气啊！算你识相。可惜现在是晚上11点整，到点下班，天王老子来了也得等着。敬酒不吃吃罚酒，给我动手！今天他不签这份合同，打断腿也得给我留下。立成，你长本事了，连我江婉欣的人也敢动。听见没？我是江总的人，还不赶紧把你们的烧火棍收起来，吓坏了我这脆弱的绝症病人，当心江总拿钱砸死你！老陈，误会，江总都是误会。带着你这群废物给我滚！再敢动他一下，我让星光传媒明天就从金海市消失。哟，这大哥肌肉练得不错呀。江总，我正好缺个专属司机兼保镖，这大哥借我用用呗。老陈是我爷爷的贴身保镖，退役特种兵王。那算了，我还是自己走回去吧。万一走在半路绝症发作死在街头，江总那50万的卦可就没人算了。
老陈，从今天起，你跟着他，他要是少一根头发，唯你是问。是，大小姐。得嘞，明儿见。给脸不要脸的狗东西，仗着有江家撑腰，真把自己当个人物了。老板，江晚星不好惹呀，咱们是不是？放屁！他一晚上废了老子3个千万级的大主播，安将人设崩塌，阿强进了 ICU， 露露面临巨额赔偿，老子一晚上损失几个亿，这口气你让我怎么咽得下去？老板，那我们要不要找几个道上的兄弟，趁黑把他给弄死他？太便宜他了，在静海市网红圈，老子才是天。明天上午把广场给我清空，摆下太师椅，把全公司所有的直播镜头都给我架上。是，老板，您是想？他不是爱装逼吗？明天我当着全网的面逼他签卖身契，他要是敢不签，老子就让他身败名裂。我倒要看看，在我的地盘上，他的骨头能有多硬。可是老板，咱们搞这么大阵仗，万一那小子怂了，明天不来怎么办？他不来更惨。你现在就用公司的官方大号发全网预告，就说星光传媒明天晚上7点公开邀战江半仙儿。他要是不敢来，咱们就顺理成章打假，说他是个只会坑蒙拐骗的缩头乌龟。高啊，老大，不愧是你。到时候咱们不仅能挽回损失，还能把他的热度全吃下来。老板英明，这招真是绝了！不管他来不来，咱们都稳赚不赔。我这就去安排。哎呦，对，就是这个力道，左边点，再往下点，爽！老陈，别像个木头桩子杵那儿，过来一起按，我请客。大小姐吩咐，我的任务是保护您的安全，寸步不离。胡个屁！我都快绝症病死了，还不能享受享受，这叫临终关怀，懂不懂？什么狗屁江半仙，不过是招摇撞骗的神棍。明晚7点广场擂台，你敢来吗？还有江晚星，1000亿总裁眼瞎，被地摊骗子玩弄，僵尸敢包庇，我李成第一个不答应。明晚7点，不见不散。这孙子骂我也就算了，还敢带上江总，真是活腻歪了。老陈，备车！这口气江总能忍，我可忍不了。老子今天非得去拆他那破大厦。江大师好兴致啊！我花钱雇保镖保护你，你带着我的保镖来会所找姑娘。误会，江总，这绝对是误会。我这是正规中医理疗，疏通经络，延年益寿。正规理疗需要穿成这样，还点2个年轻小姑娘。江峰，你是不是真以为我脾气很好？老陈可以作证，我连他们的手都没摸一下。老陈，你说话呀！报告大小姐，江先生刚才说这叫临终关怀。老陈，你这大木头怎么也学会落井下石了？李成在网上疯谣，不仅要毁了你，还要把江氏集团拖下水。你打算怎么办？江总放心，我正准备去收拾那孙子。他既然想玩全网直播，那我就当着全网的面扒了他的底裤。就穿这身去。那什么，江总，你先出去转转，我换个衣服就走。给你3分钟，老陈看好他。是，大小姐。这女人吃醋的样子还挺好看。家人们，已经7点了，那个所谓的江半仙连个鬼影都没见着，我就说他是个只会坑蒙拐骗的缩头乌龟吧。江半仙果然是个骗子，这都几点了还不来，肯定是心虚考虑了，还神算子呢。江总也是倒了8辈子血霉，居然被这种神棍骗了。李老板威武，打假这种社会毒瘤。江大师，我还以为你吓得不敢来了呢。李总这是说的什么话？小爷我从小到大也不是吓大的。少说大话，
昨天有江总护着你，今天我可是开了全网直播，当着全网的面，你签了这份合同，2000万拿走，不签，你今天就别想全头全尾的离开这儿。李老板，你胆子可真够大的，开着全网直播还敢在这玩黑道大哥那一套，你这叫寻衅滋事，懂不懂？给我扯这些没用的，这叫安保。江峰，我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不然你今天不仅身败名裂，还得横着出去。李成，你星光传媒的安保就是用来威胁合法公民的，看来我是该让江市法务部好好查查你们的底了。江总，这是我和他的恩怨，您这是非要插手到底了。江总，交给我。李老板，钱就算了，我今天来是免费送你卦。你什么意思？你这星光大厦风水绝对无敌，大楼承重墙偷工减料，用海沙代替河沙，豆腐渣工程随时会塌。我操！海沙建楼，这可是要出人命的呀！江大师太敢说了吧？还有，你12楼的财务室里藏着极重的阴气，浓得化不开遮不住。我再问你一次，你的保险柜里是不是藏着几份强迫小姑娘签下的阴阳合同？而你偷税漏税的金额，恐怕远远不止几个小目标吧？这小子是怎么知道这些绝密消息的？难不成公司里有内信？不可能，保险柜的密码只有我一个人知道。你胡说八道！给我抓住他，撕烂他的嘴！李成，你敢动他一下试试？找死！都别动！所有人立刻放下武器，双手抱头蹲下。李成，我方接到10名举报，你涉嫌重大工程造假、巨额偷税漏税及多项经济犯罪，现在依法对你进行逮捕。全完了！你小子走到哪出事，多谢你的线索。赵队长，我就是个算命的，这是老天的指引。隐藏任务恶有恶报圆满完成，奖励生命30天，现金500万。这么多钱，必须得买个房挥霍一下，总不能一直住那破城中村吧？江总，你平时住哪儿啊？多少钱一套？龙湖山庄的楼王别墅也就几千万吧。打扰了，告辞。我就多余问这一嘴。搞定收工，老陈，走，哥今天发财了，带你去买房。先生看房，我们龙湖山庄是京海市顶奢楼盘，最便宜的户型也要1500万起步哦。您确定要看吗？太贵了，有没有便宜点、安静点、最好没人敢住的那种？有一套观湖区的独栋别墅，但那是套凶宅，前几任业主都出了意外，横死的横死，破产的破产，现在降价到600万都没人敢要。凶宅600万，全款！老陈，刷卡。您确定？那可是凶宅啊！凶宅好啊，凶宅便宜啊，我连死神都不怕，还能怕几个阿飘？赶紧办手续，我今晚就入住。爽，这600万花的值，这阴气森森的，连空调电费都省了。
哟，江总，这大半夜的这么想我啊？江峰，你疯了！我听说你买了个出过人命的凶宅，你一个脑癌晚期的绝症病人，住这儿嫌命长吗？江总大半夜带人来找我，是想跟我同居，替我镇宅吗？你这人怎么狗咬吕洞宾？我是怕你死在里面，没人给我算卦了。放心吧，我这人穷鬼一个，阎王爷都嫌我晦气。来，坐下吃口瓜。你真是个神经病。江总，既然你大半夜跑来关心我，那我就履行承诺，还你一个人情，免费给你算一卦吧。算就算，本姑娘倒要看看你还能算出什么花样来。江总，你这卦可不一般，牵扯的因果太大，算卦的时候不能有任何闲杂人等在场干扰气场。孤男寡女共处一室，你这凶宅阴森森的，你想干什么？我拒绝。可是那件事一直是我心里的刺，如果它真的这么神，说不定能帮我解开那个死结。老陈，你们先出去，在门外守着，没有我的命令，谁也不准进来。大小姐，这房子邪门，万一……出去！这灯怎么回事？你这破房子连线路都不修的吗？江总，别大惊小怪的，接触不良而已。来吧，抽张牌，看看你这千亿总裁到底有什么烦心事。这是什么牌？宝剑9，9把剑悬在头顶，代表着极度的焦虑、梦魇和内疚。江总，你表面上风光无限，但其实你有个心结。10年前，你弄丢了你最重要的人，对吧？你怎么知道？你一直觉得是你害了他，所以你拼命工作，用冷酷伪装自己。但卦象显示，这绝不是你的错。10年前我带弟弟去游乐场，就因为我去买了个冰激凌，他就不见了。我找了他整整10年。江峰，你既然算得这么准，你告诉我他到底在哪儿？Oh baby。有鬼！哎呦喂，江总别怕别怕，有我这纯阳之体护着你呢，多抱一会儿，免费的。你流氓，手往哪放呢？还不赶紧看看这屋里到底什么东西？明明是你先投怀送抱的，怎么还怪起我来了？这年头，做个正经的算命先生真难。你再废话一句，我现在就让老陈进来把你扔出去喂鬼！鬼？我江半仙在这儿，阎王爷来了都得递根烟，哪来的鬼？好家伙，这哪是凶宅，这绝对是个风水宝地。楼上的兄弟，别演了，你那手电筒的光都露出来了，当是在迪厅打碟呢。你怎么没被吓跑？前几个业主听见动静都连夜搬家了，你怎么不按套路出牌？这就是所谓的闹鬼？可不嘛，这哥们儿天天晚上来这儿搞装修，弄短路，硬生生把一套豪宅炒成了凶宅。这小子怎么回事？以前那些业主随便弄点动静就吓得屁滚尿流，他居然胆子这么大。既然这凶宅的招数不灵了，老子干脆1不做2不休，直接明抢。既然被你们发现了，那就别怪我不客气了，把之前的东西交出来。老陈，进来接客了。敢弄大小姐，活腻了！说，谁派你来装神弄鬼的？没人派我来啊，我是来找钱的。找钱？找什么钱？要杀要剐随便，反正我什么都不知道。哟呵，嘴还挺硬，不说话，不说话就当我拿你没办法了。在江半仙面前装哑，真是不能死。我说这破房子怎么卖这么便宜呢？原来这根本不是什么凶宅，这是个藏宝阁啊！藏宝阁？老陈，把这面墙给我砸了！这起码有几千万吧？
这房子的第一任业主是个贪官，还没来得及转移赃款就被抓了。这孙子不知道从哪儿听来的小道消息，天天晚上来这儿装鬼吓跑买家，就是为了半夜找枪。我找了半年都没找到，你刚搬进来就找到了，你是不是开挂了？对啊，我就是开挂了，气不气？你花600万买个凶宅，结果白捡了几千万，你这运气也太逆天了吧！江总，这叫玄学，这钱可是赃款，得立刻上交国家。老陈，打举报电话，让赵队长来收钱。这个男人总是有办法把所有乱七八糟的事情变得这么好笑。江总，这钱也找出来了，咱们刚才那卦可还没算完呢。你刚才说我弟弟没死，这是真的吗？你是不是算出了什么？不仅没死，而且他现在过得很好。他在哪儿？江峰，只要你告诉我他在哪儿，江家的一半家产我都愿意给你。江总，算命讲究个机缘，我只能告诉你，远在天边，近在眼前。近在眼前？你这话是什么意思？难道他就在京海市？天机不可泄露，你这几天多留意身边的人，尤其是那些平时你最信任却又最容易忽视的人，说不定会有意想不到的惊喜哦。好，我信你。如果真能找到他，江峰，我欠你一个天大的人情。人情就算了，要是真找到了，江总考虑一下以身相许呗。你做梦！你小子是不是有毒？别人买房送家具，你买个凶宅，直接买出个几千万的贪污大案来。我这刚躺下不到2小时，大半夜的又得回去加班写报告。赵队长，这叫警民合作，共建和谐社会，不用谢我，记得给我申请个好市民奖就成。奖金没有，锦旗倒可以给你弄一下。不过说真的，这笔赃款局里追查了3年都没线索，今天算你小子立了大功，谢了。今天谢谢你，不管是这房子，还是你算的那一卦。谢什么？你可是我的大主顾。不过江总，你这保镖老陈用着挺顺手的，能不能多借我几年？想得美！老陈，我们走。等等，老陈后颈上那个被烧伤的疤痕轮廓，怎么跟江总刚才面相里显示的亲缘线绑在了一起？我操！这老陈虽然长得着急，但仔细看骨相，实际年龄顶多也就20出头。难道说，老陈就是江晚星那个走失了10年的亲弟弟？江总这弟弟长得也太草率了吧！这要是相认了，谁叫谁哥还不一定呢。这600万的豪宅睡着就是不一样啊！等哥再多赚点钱，就在这别墅里雇10个8个猫儿女仆，天天给我捏脚喂葡萄，这小日子简直爽飞了！嘿嘿。新任务发布，地点京海市沈氏集团总部大楼，目标解决沈家弃婴危机，并收下500万挂金。任务倒计时3小时，失败则扣除30天寿命。钟系统，你是不是有病？就不能让我把这个美梦做完吗？昨天沈老太拿着500万求我的时候，你不发任务，现在人家走了，你让我去，我这脸往哪搁？警告：任务倒计时已开启，倒计时结束，若未完成任务，即可扣除30天寿命。算你狠，尊严算个球！命都没了，要脸干嘛？算了，为了那500万，也为了我这条狗命，沈老太，我江半仙来了！这沈家不愧是京海首富，就是气派。站住！干什么的？这里是沈氏集团总部，推销办卡的，走后门。我不是推销的，我是来找你们董事长的。沈老太昨天哭着喊着求我来给她看风水，我今天勉为其难来一趟。你给我们董事长看风水，还老董事长求你？哎呦，沈氏集团保安打人了，欺负我一个绝症晚期患者。我今天要是死在这儿，你们沈家就等着给我披麻戴孝吧。沈氏集团保安打人了，保安。
怎么回事？别让他在大堂闹事，你想太恶劣了。我们没碰他，是他自己躺下的。这小子在这演戏呢。来人啊！沈氏集团保安打人啦！咦，这个叔叔好眼熟啊！哈哈，沈氏集团保安打人啦！活神仙叔叔，你是那个活神仙叔叔。哟，小胖子记性不错嘛。你奶奶呢？奶奶在顶楼开会呢。奶奶这几天天天念叨你。叔叔，我不想上幼儿园，你能不能算算幼儿园什么时候倒闭？小胖子，叔叔是看风水的，不是搞爆破的。幼儿园倒闭这事儿，你得去求挖掘机。那神仙叔叔，你能不能算算我什么时候能去非洲抓狮子？抓狮子这事儿急不得，叔叔算过了，你得先把幼儿园的饭吃光，长得像头熊一样壮，狮子才怕你，懂不？懂了，我今天中午就去把同桌的鸡腿也抢过来吃掉。孺子可教也。走吧，带叔叔去见你奶奶。叔叔今天来是来拯救你们家钱包的。好。小少爷，您认识他？当然，这是我奶奶请都请不来的贵客，你们居然敢拦他！我要告诉奶奶赶走你们！大师，对不起，大师，是我们有眼无珠。不知者无罪。小胖子，走，带我去见你奶奶。沈老夫人，你们沈氏集团最近东郊那个几十亿的物流园项目无故停工，南城的地皮又出了事故，我看你们沈家是气数已尽了。这份收购合同，您还是签了吧。放肆！我沈家还没落魄到要你来施舍的地步。不签，那你们就等着资金链断裂，彻底破产吧。哟，挺热闹啊，没打扰你们开会吧？大师，哪来的小混混？保安呢？怎么什么人都往里放？大师，您终于肯赏脸来了。这老董事长居然给一个要饭的鞠躬！沈老太，你疯了吧？你把沈家的希望寄托在一个神郎身上。老夫人，这500万的生意还做不做？做，只要大师能破了我沈家这个死局，莫说500万，1000万我也给。痛快，那我就来帮你算一卦。算一卦，哈哈哈哈！沈老太，你真是老糊涂了。沈氏集团资金链断裂，几十个亿的窟窿，你指望一个神郎，这简直是笑话！王斌，江大师乃是世外高人，你给我放尊重点儿。王总笑得这么开心，不如我先免费给你算一卦。算我？老子身家100亿，顺风顺水，用得着你这个骗子来算？这小子到底什么来头？敢这么跟王总说话？谁知道呢？老董事长怕不是病急乱投医了？这要是惹怒了王总，咱们公司可就真完了。王总，你印堂发黑，极恶宫有一道横纹直插命宫，这叫断头煞。这说明你最近不仅破大财，而且牢狱之灾就在眼前。他们敢咒我？信不信我让你走不出这栋大楼？我咒你！你上个月为了拿下东郊物流园的项目，暗中买通了沈氏集团的内部人员，在建筑材料里掺了强酸，导致地基沉降停工。这事儿，你以为做的天衣无缝？什么？东郊项目停工是因为有人在材料里动了手脚？难怪质检一直不合格，原来是王氏集团搞的鬼！王斌，你竟然用如此下作的手段！一派胡言！你有证据吗？你这是诽谤！证据？你为了防着那个内鬼反水，特意把当时的交易录音和转账记录全都存在了一个红色的 U 盘上。你放屁！老子根本不知道什么红色的 U 盘，你少在这儿炸我！你们沈家要是拿不出真凭实据，我马上让律师告到你们破产。是吗？那个 U 盘怎么会藏在你助理的左边内侧口袋里？不可能！我明明让他锁在保险。
袋里的东西给我搜出来！怎么可能？你怎么可能连这个都知道？我只是个算命的。王总，你不仅破坏了沈家的风水，还触犯了法律，这牢饭你是吃定了。报警，让警察来处理这个商业间谍。谁报的警？赵队长，王斌涉嫌商业间谍罪和破坏重大工程，证据全在这个 U 盘里。赵队，这是误会，我是王氏集团的董事长，你们不能抓我。是不是误会？回局里跟证据说去，带走。又是这小子，怎么这几天京海市的大案全跟他有关？这到底是算命先生还是柯南附体了？你小子，怎么又是你？这不说明咱俩有缘分吗？有空来局里坐坐。太神了，这简直是活神仙啊！一眼就看穿了商业机密。江大师，您不仅破了王家的局，还揪出了内鬼，您是我沈家的救命恩人啊！这500万挂金，我立刻让人打到您账上。任务进度1/3，成功化解沈氏集团外部危机。老夫人，别高兴得太早。王总虽然抓了，但这大楼里的死局还没破。大师，您的意思是我沈家还有大难？你这大楼的选址原本是潜龙出堰的风水宝地，但现在有人在你们大楼的正下方埋了极其阴毒的东西，硬生生把乾隆变成了困龙死局。困龙死局，难怪最近公司接二连三出事，连好几个高管都无缘无故生了重病。地库最深处，那里可是大楼的承重核心啊，谁能在那儿动手脚？如果不把那东西挖出来，不出3天，沈氏集团必定家破人亡，连你这小孙子都活不了。奶奶，我不想死，我还没去非洲抓狮子呢。难怪小宝这几天总是高烧不退，夜里还老说胡话，原来是有人要绝我沈家的后啊！江大师，您既然能看破死局，就一定有破解之法，求您救救小宝，救救沈家。只要能破局，沈家上下任您差遣。好说，带上几个靠谱的工人，拿上铁锹，跟我去地下车库。今天我就把这困龙给挖出来。就是这儿，往下挖，挖地3尺也要把它找出来。这下面怎么会有这么重的腥味？挖到了，大师，挖到了一个黑色的坛子。这是什么邪物？这叫七煞锁魂坛。这是谁这么恶毒，要置我沈家于死地啊！这布条上的字迹是用赤亲之人的血写的。老夫人，能拿到你们祖孙俩生辰八字，还能在这地库里动手脚的，除了你们沈家内部的人，还能有谁？不可能，沈家上下都是我一手带出来的，他们怎么敢？到底是谁？老夫人，您想想，如果这困龙死局成了，您和小少爷都出了意外，这偌大的沈氏集团最后会落到谁的手里？谁才是最大的受益者？难道是我那个不成器的二儿子？他一直不满我把股份留给小宝，最近又频频向董事会施压，为了争夺家产，竟然用这种邪术来害我和他亲侄子。畜生！我沈家绝容不下这种弑母杀侄的畜生！保安队长，立刻带人去把他给我绑来，我要亲手清理门户。是，老夫人。清理门户的事儿，那是你们沈家的家务事，我就不掺和了。但这困龙死局算是破了。任务圆满完成，成功化解沈氏集团气运危机，奖励寿命30天，500万现金已到账。老夫人，这500万赚的可真不容易，没别的事儿，我可就下班了啊。大师救命之恩，沈家没齿难忘。以后大师在京海市，不管遇到什么麻烦，沈家必定倾尽全力相助。好说好说，只要别大半夜发任务折腾我就行。卡里又多了500万，
这下真能在大别墅里雇几个猫儿女仆了，爽！个数百千万1000万，这小日子神仙来了也不换。哟，江总，大半夜的穿成这样来找我，这是要潜规则我啊？我可是个正经人，得加钱。少贫嘴，今天沈家地库的事情我听说了，江大师现在可是京海市的名人，连沈老太都对你感恩戴德。那可不，江总，既然我都这么出名了，你这大半夜的跑来，是不是觉得我这只潜力股快压不住了，想提前来占个位置？占位置？江大师，你怕是忘了你还欠我一个人情呢？怎么打算翻脸不认账？江总，饭可以乱吃，话不能乱说。我江半仙做生意向来童叟无欺，我什么时候欠你人情了？你昨晚在这儿可是亲口说的，我弟弟远在天边，近在眼前。今天我要你算清楚，他到底是谁。算可以，不过江总，你确定要当着外人的面算？老陈不是外人，他救过我的命，是我最信任的人。行吧，既然你这么信任他，那我就直说了。江总，你弟弟当年走失的时候，后颈上是不是有一块胎记？你怎么知道？老陈，你的后颈怎么会？大小姐，你别听他胡说，我这伤是当兵的时候留下的，我怎么可能是你弟弟？我今年都40了。40？你这骨相对多25，你为了留在江家，故意把自己弄得满脸沧桑，还伪造了退伍档案，对吧？你放屁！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不知道，10年前你被人贩子拐走，因为反抗被打断了腿，扔在天桥底下要饭，是江老爷子把你捡回去。你认出了江家，但你不敢相认，因为你觉得自己是个残废，配不上江家大少爷的身份。这真的是婉阳？你为什么不告诉我？我是你姐姐啊！大小姐，你认错人了，我只是个保镖。兄弟，别装了，你这段时间拼命保护他，甚至连命都不要，难道只是为了那点工资？他找了你10年，天天做噩梦，你忍心看他一直愧疚下去吗？姐，我没脸认你啊！哎，这该死的亲情真是让人受不了。江峰，谢谢你，如果不是你，我可能这辈子都不知道他就在我身边。谢什么？记得把账结一下就行。找回千亿继承人，这挂金怎么也得翻倍吧？财迷，少不了你的。你说什么？陆家要在明天的慈善晚宴上公开宣布收购我们江家在南城的所有地皮，他们凭什么？姐，陆家欺人太甚，我这就去废了陆少那个王八蛋！别冲动，陆家这次是有备而来，他们联合了京海市大半的商会，我们现在资金链紧张，根本拼不过他们。江总，遇到麻烦了。陆家那个渣男不仅骗婚，现在还要吞并江家。明天的慈善晚宴就是一场鸿门宴。鸿门宴，有意思。江总，明天带我一个呗，我这人最喜欢吃席了，特别是那种有人装逼的席。各位放心，只要明天一过，江家在南城的地皮就全归我们陆氏了。到时候有钱大家一起赚。陆少真是年轻有为啊！江家那个女人虽然漂亮，但在商界玩手段，怎么可能斗得过您呢？就是，江婉欣还真把自己当盘菜了，当初居然敢当众推陆少的婚，真是不知好歹。现在江家资金链断裂，也是他活该。跟着陆少混，绝对有肉吃。以后在这京海市，咱们就唯陆少马首是瞻了。来，敬陆少。陆少，好大的威风啊！哟，这不是江总吗？怎么，江家快破产了，带个要饭的来蹭吃蹭喝？陆少管得真宽，我带谁来与你无关。小子，知道这是什么地方？这里随便一瓶酒，够你这辈子捡废品的钱。滚出去！这蛋糕味道不错，就是有点太甜了。陆少，你火气这么大，
是不是最近肾虚啊？你他妈找死！保安，把他给我扔出去！保安，把他给我扔出去！陆少，你还是先管好你自己吧。你印堂发黑，夫妻宫破败不堪，这说明你是个喜欢男人的假正经。而且你那个养在外面的小情夫，刚刚卷了你公司的2个亿公款跑路了。什么？陆少喜欢男人，还被卷走了2个亿的公款？难怪他之前跟江总订婚，却一直拖着不办婚礼，原来是个骗婚的 gay 啊！天哪，这可是惊天大丑闻！你放屁！要饭的神棍，敢在这里造谣生事！保安，给我打断他的腿！陆少这么激动干什么？是不是造谣？你现在打开手机，查查你的海外账户不就知道了？查就查，我陆氏集团资金雄厚，怎么可能？不可能，这不可能！他明明说去瑞士等我的，钱呢？我的2个亿呢？看来江大师算的一点都没错。陆少被自己养的小男人卷走2个亿的滋味，不好受吧？陆少，这都是您的私事。虽然损失了2个亿，但只要咱们明天顺利拿下江家南城的地皮，这点钱很快就能赚回来，不影响咱们的合作大局。对，私生活是私生活，生意是生意，陆氏集团的实力我们还是相信的。对，老子还有南城的地皮，等我明天签了合同，我一定弄死你个神棍！合作大局，各位大佬，你们是不是对这位陆总有什么误解？他不仅喜欢男人，他还喜欢空手套白狼啊！你什么意思啊？你为了填补那2个亿的公款窟窿，根本没钱去收购江家的地皮。你伪造了银行资金证明的假合同，想拿这群大佬的投资款去填你的私人窟窿。陆少，他说的是不是真的？你居然想拿假合同骗我们的钱？假的，全都是假的！他是个疯子，别听他的！保安，快把这疯子给我弄死！陆先生，我们接到实名举报，你涉嫌职务侵占和重大合同诈骗，请跟我们走一趟。陆少，里面的饭菜可没这儿的蛋糕好吃，且吃且珍惜吧。江总，哎呀，我就说嘛，陆家这小子贼眉鼠眼的，怎么能跟江总您比？既然陆氏集团是个空壳子，那南城的地皮，咱们肯定还是得跟江氏合作啊！对，我们公司愿意在南城项目上再追加2个亿的投资，唯江总马首是瞻。江总，之前是我们被陆家蒙蔽了双眼，您大人有大量，明天我就亲自带人去江氏集团签合同，条件您随便开。各位的好意我心领了，不过合作的事，明天来我办公室找我的秘书谈。隐藏任务圆满完成，成功粉碎陆氏集团阴谋，奖励寿命30天，现金1000万。1000万加上之前的，老子现在也是千万富翁了。江峰，谢谢你，你不仅帮我找回了弟弟，还帮江家度过了这么大的难关，我都不知道该怎么感谢你了。江总，光口头谢啊，我这出场费可是很贵的，实在不行，你考虑考虑以身相许。反正我这人胃不好，就适合吃软饭。想吃我的软饭，那得看你有没有这个本事咽下去。那什么，我突然觉得肚子有点饿了。走吧，带你去吃真正的庆功宴。这次你想吃什么都行。峰哥，如果不是你，我这辈子都没勇气认回我姐。这杯酒我敬你，以后我的命就是你的。别整这些虚的，以后给我当司机的时候车开稳点就行。江峰，这里面是1个亿，加上江氏集团5%的股份，这是你应得的。我操，1个亿还有股份，老子这就实现财富自由，走上人生巅峰了！警告：宿主不可接受超出任务奖励之外的巨额财富，否则将遭受天谴，扣除所有寿命，即刻抹杀。狗系统，你是不是玩我？1个亿啊！你让我看着1个亿不能拿我恨你！江总，钱就算了，
我江峰算命讲究个缘分，不谈不义之财。江峰，你真是一个高尚的人。别说了，让我一个人静静。我吃饱了，先回家了。这庆功宴吃得我不太舒服。他明明身患绝症，却面对1个亿的诱惑毫不动摇。江峰，你到底是个什么样的人？1个亿啊！老子昨晚居然拒绝了1个亿，就算给我100个猫儿女仆，也弥补不了我受伤的心灵。狗系统，我跟你势比两立。谁呀？大清早的烦不烦？催命啊！今天江半仙不营业，要算命，明天请早。江先生，久仰大名，我是华科院特别顾问钱理。华科院搞科学的找我一个算命的干什么？江先生在京海市的种种神迹，我们华科院都有所关注。我们遇到了一个用科学无法解释的难题，想请江先生出山效助。老先生，我这人收费很贵的，而且我只算命，不搞科研。江先生，先别急着拒绝，我们不仅能提供丰厚的报酬，还能彻底治好你的脑胶质母细胞瘤。你怎么知道我的病？国家的力量超乎你的想象。江先生，这份邀请函你接还是不接？这老头来头不小啊！系统虽然能续命，但总觉得像个定时炸弹。如果能彻底治好这病，好，我接，但得加钱。没问题，只要你能解决麻烦，条件随便你开。专机已经在外面等候了，江先生，我们即刻出发，走。江先生，问题就出在里面。钱老，您怎么带了个外人进来？这里可是绝密。这位是我请来的特别顾问江峰。孙教授，情况怎么样？还是老样子，只要盯着这些前秦竹简看超过5分钟，研究员就会出现严重的精神污染，甚至发疯。科学仪器根本检测不出任何辐射或毒素。系统试验，看。我操，这简直是个怨气制造机！这东西要是流出去，能毁了一座城。水，好深的水！救命！我要淹死了！快给他打镇定剂，他要犯病了！别动他，打针没用。你干什么？出了人命你负责吗？张远，看着我，你没有在水里，那只是幻觉。你那年掉进水缸里的事情已经过去了，现在给我醒过来！这是怎么了？这怎么可能？连最强效的镇定剂都没用，你一句话就让他清醒了？江先生，你到底看出了什么？这玩意儿根本不是用来记录历史的，它是一个放大器，能无限放大人们内心深处最恐惧的记忆。你们用科学仪器，当然查不出来。荒谬！什么放大器？什么恐惧记忆？这完全是封建迷信。我们是华科院，只相信数据和实验结果。孙教授，科学解释不了的东西，不代表它不存在。你既然不信，那敢不敢让我再试一次？是就是，我倒要看看你还能玩出什么花样。他从小极度怕，曾经亲眼目睹过一场火灾，对不对？你怎么知道？他的心理评估报告上确实写了他有严重的火焰恐惧症。这就对了，这竹简里的煞气正在他的脑海里重演那场火灾。
钱老，让人找一本小序原课本过来，翻到王二小二那一课。你疯了吗？都什么时候了，你让他读课文？闭嘴，按我说的做。李慧，看着课本，跟着我念。王二小是儿童团团员。有一天，敌人来扫荡，走到山口迷了路。天哪，他真的安静下来了？这怎么可能？小学课本治好重度精神狂躁症？怎么会这样？这不符合科学常理。读课文就能治病？有什么不符合的？竹简放大了他的恐惧，我就用他童年最纯粹、最深刻的记忆去覆盖他，建立新的心理锚点。这叫玄学与心理学的完美结合，懂吗？江先生果然是高人，那是最后一位。江峰，前面两个算你瞎猫碰上死套了，但刘教授是污染最严重的，他已经笑了整整3天3夜，心力衰脱，马上就要不行了，我就不信你还能救。孙教授，你这几10年的书都读到狗肚子里去，他根本不是在笑，他是在哭。胡说八道！仪器上的多巴胺分泌指数和面部肌肉波形图都曾显示，他处于极度亢奋的快乐状态，他明明就是在笑，你这是在侮辱科学。刘教授，30年前你为了做实验，把你女儿一个人锁在家里，导致她突发哮喘没能抢救过来，笑了30年，真的能掩盖你心里的痛吗？楠楠，爸爸错了，爸爸对不起你啊，爸爸对不起你啊！他竟然说出了刘教授隐藏了30年的心结，这根本不是巧合。这世上难道真有凌驾于科学之上的力量？科学真的解释不了。江大师，我服了，我彻底服了。丁有效算卦次数3/3，任务圆满完成，奖励寿命30天，解锁新能力因果世界。听起来很牛逼啊！既然现在能力升级了，老子倒要看看这破竹简到底有什么用。钱老，这3个病人我都治好了，现在把那个装竹简的柜子打开，我要亲自会会这玩意儿。程峰，你疯了！直接接触会有致命的精神污染，快戴上防护手套。系统开启因果世界。江先生，你看到了什么？孙教授，你们的研究方向全错了，这根本不是什么先秦的历史文献，不是文献，那是什么？这是一道催命符，是远古时期用来镇压邪祟的封印。你们用高频声波和激光去刺激，不是在对我做，是在试图唤醒一个怪物。江大师，虽然你治好了病人，但你说这竹简是封印，这太玄幻了。我们接下来的工作该怎么开展？项目总不能停滞啊！这还不简单？既然科学走进了死胡同，那就用玄学来指导科学呗。丁新任务发布，地点73号基地会议室，方式文王卜卦，目标为3位研究员指点迷津，解决科研瓶颈。哟，系统还挺懂事，知道在这国家级基地里给我刷业绩。来吧，今天江半仙客串一把学术导师，谁先来？江顾问，我们材料组用尽了所有化学试剂，都没法解析竹简的成分，它好像不属于地球上的任何物质。蛇火改卦，5行缺火。妹子，你别把它当物质，把它当能量体。用你们基地的最高功率的高能激光器，直接用最高温去激发它，成分自然就出来了。高能激光，这符合材料学常识吗？常识要是管用，你们还能被困在这半年。去试，出了事儿算我的。孙教授，江大师出来了！用高能激光激发后，竹简表面浮现出了一层未知的碳晶晶体结构，我们终于突破材料瓶颈了。这怎么可能？困扰了我们大半年的世界级难题，他随便抛了几个铜板就给解决了。我的天！5行缺火对应高能激光激发，这到底是科学的尽头，还是玄学的手点啊？神了，真是神了！玄学指导科学，这简直是科研界的一大奇迹呀！丁有效算卦次数1/3。江大师，求您帮我看看，
我试图建立关于这种精神污染的数学模型，但这几百个变量怎么算都算不平，熵增无限大，这是个死局啊！我连微积分都没及格过，让我看数学模型。周组长，你的模型太复杂了，大道至简，你把那些乱七八糟的变量全删了。全删了？那看什么？把这精神污染当成一个磁场，你只需要关注2个变量：距离和接触时间。回去重算。通了，逻辑完美闭环。只要控制距离和时间，我们就能建立绝对安全的隔离区。江大师，你简直是数学天才！丁有效算卦次数2/3。低调，低调，还剩最后一个名额，抓紧！江大师，这些竹简上的符号，我翻遍了甲骨文和金文都对不上，这到底记载了什么上古文明啊？难道历史书全错了？张教授，历史书没写错，因为这些符号根本不是文字，不是文字，那是一份囚犯名单和一块巨大的木质，上面写着此处埋葬，禁止探索。你们一直试图解读的是一座封印着恐怖力量的坟墓。原来如此，难怪它会带来毁灭。我们是在刨远古的绝密坟墓啊！丁有效算卦次数3/3，任务圆满完成，奖励寿命30天，解锁新能力灵犀之耳。舒服，这趟西北之行不仅命保住了，还白嫖了一堆神级技能。江先生，您不仅挽救了基地，更挽救了无数科研人员的生命。您是我华科院的大恩人。钱老，客套话就免了。咱们之前说好的条件，江先生放心，从今天起，华科院最高级别的医疗资源将为您无条件开放。您的脑教质不协保留，我们保证倾尽全力彻底根治。这下彻底稳了，不仅系统复命，让国家队都有，这回是真的死不了了。钱老爽快，既然麻烦解决了，那我就不打扰各位搞科研了。京海市还有个大美女等着我呢。来，撤了。江总，大半夜的，你怎么进来的？这别墅的密码还是我让老板设的，怎么不欢迎我？欢迎，当然欢迎。不过江总穿成这样，孤男寡女的，我很难保证自己不犯错误。江峰，这段时间谢谢你，不仅帮我找回了婉阳，还帮江家彻底扫清了障碍。江总，口头感谢已经过时了。我这人比较实在，喜欢来点实际的。实际的，比如呢？比如，咱们把生米煮成熟饭。江大师，你胆子很大嘛。不过，我喜欢。我操，这他妈谁顶得住啊！老子今天就算拼了这条命，也得把这碗软饭吃下去。老陈接到了一个神秘电话，说是关于向阳花孤儿院大火的线索。我陪他去一趟老城区，早饭在桌上，记得吃。向阳花孤儿院，那不是老陈小时候待过的地方吗？大清早的，谁会打这种神秘电话？大凶之兆，死局，不好！这是个针对他们姐弟俩的陷阱，婉心有危险。到底是什么人？
姐，小心！这些人不对劲儿，他们好像没有痛觉，简直就是不怕死的怪物。没用，他们是切断了所有痛觉神经的完美实验体。江晚阳，你以为你逃回江家就能摆脱伊甸园计划的阴影吗？你和这茶馆里死去的向晚晴院长一样，都是我的实验体。原来当年孤儿院那场大火是你放的，你这个疯子！我只是在剔除人类无用的情感。你们姐弟俩的感情数据对我来说很有研究价值。今天你们谁也走不了。你敢动我们一下，江家和警方都不会放过你。警方？他们找不到这里，动手，把他们带回实验室解剖。动我的女人和我小舅子，问过我江半仙没有？江峰，脑癌晚期，生存几率0.01%的奇迹样本，你居然自己送上门来了。样本？老子是你惹不起的祖宗！江峰，江峰，这些人不对劲儿，他们好像没有痛觉。老陈刚才打断了一个人的胳膊，他连眼都没眨一下。放心，交给我。陆成，你自诩为完美的科学产物，抹除了所有情感，但你不知道，科学的尽头是玄学。你以为你的逻辑无懈可击？我的算法没有任何漏洞，杀了他。高塔逆位，卦象显示你的枪会炸膛。我操，这也可以？怎么可能？这把枪出厂的炸膛概率是1000万分之1，这不符合概率学。概率？老子这叫因果律武器。一次炸膛只是极低概率的物理误诊，你以为能用这种巧合吓倒我？伊甸园计划的实验体绝对服从命令，给我继续开枪，杀了他！星币4正位，你脚下的地板会塌。愚蠢！这里的地板承重力经过我的精密计算，绝对不可能因为一个人而坍塌。你的玄学在科学面前不堪一击。科学算不出的东西，玄学懂。陆成，你以为你抹除了情感就是完美的濒死，但你潜意识里依然在害怕当年那场大火。不是机器，只是个会哭的懦夫。就是现在！又是你小子，这次又是什么大案？赵队，你看看他是谁？陆成，那个顶尖的天才科学家，他竟然是向阳花孤儿院大火案的真凶。赵队长，不仅如此，他还是非法进行人体改造伊甸园计划的主谋，这可是惊天大案。你这回又立大功了。把他还有这些实验体全都给我铐起来，严加看管。丁，终极隐藏任务，破除执念，终结伊甸园圆满完成。恭喜宿主获得脑胶质母细胞瘤完美治愈方案，奖励现金10个亿。老子终于有救了！有了这份方案，直接去找钱理和华科院的那帮大佬，这病绝对能彻底根治。老子终于可以像个正常人一样，长命百岁了。
江峰，结束了，一切都结束了。江大少爷，你这烤肉的手艺可比你当保镖的时候差远了，都烤糊了。赵队，你这是白吃还嫌难吃啊！要不是看在你今天升职的份上，我才懒得给你烤。江大师，华科院的最后一次复查报告出来了，你的脑瘤已经彻底清除了。钱老那帮人有了我提供的方案，要是还治不好，那华科院的牌子都可以摘了。现在病也彻底好了，以后有什么打算？打算？当然是好好享受生活，顺便吃江总的软饭。那还去天桥底下摆摊算命呢？算什么命啊？算命哪有算你这千亿总裁的账本有意思？江峰，你真是个无赖。那也是你江晚星一个人的无赖。非礼勿视！赵队，咱们这烧烤是不是真烤糊了？